我是发现了，现在电子产品啊，个个都要卷那个超薄，什么手机超薄、平板超薄、笔记本也超薄。就这些我也能理解，但现在冰箱也要卷超薄啊！你这冰箱怎么凸出来一截？这不得抓紧以旧换新，换个颜色合缝的回来？你们家的冰箱是不是也像这样？买的时候啊，说是超薄嵌入没问题，等打好了柜子往里放的时候啊，就发现凸出了一截。那要是不注意，脚头像我这么一踢啊，那是真疼啊！最近啊，刚好赶上了海尔冰箱以旧换新的活动，我赶紧入手了这台海尔594毫米专业超薄零钱冰箱48，只有594毫米的它能做到正面齐平，两侧无缝嵌入。我倒要看看它是不是真的超薄嵌入。哇！这冰箱已经装好了，真的是严丝合缝，这都得益于它的3+2+1毫米的科学预留。这海尔的研发团队啊，考虑的是真的很全面。首先啊，就是3毫米的墙面误差。其实无论是什么房子啊，那墙面啊都多多少少有一点点小误差、小倾斜。那咱这冰箱呢就没有办法紧贴墙面，从而啊就会凸出来一小截。然后就是2毫米的噪音共振安全间隙。毕竟啊，冰箱运行的时候难免有一点嗡嗡的声音，如果和墙面贴得太近了，那就会发生共振，噪音老大了。最后啊，就这1毫米的柜体误差。但是说这墙都有误差，那打好的柜体它有一点点误差，那也是情理之中。预留了6毫米才是真正贴合，才算真的超薄。而且大多数冰箱啊都是用两边散热，它就没有办法紧贴橱柜，而它呢则是底部前置散热，所以不用担心啊散热让这个柜子的四周变形，两侧0厘米贴合橱柜毫无问题。贴这么近，这门咋开啊？就这么开呀！它的双轴变轨铰链虽然紧贴柜体啊，但人能正常开合，抽屉呢也是能正常拉出来的。这次啊，我一直熬夜看比赛，还好有它，这让我夜宵吃的比谁都好。这天呢，我囤了点小龙虾、水果。大夏天的晚上，吃着小龙虾，喝着饮料，再来点水果，看比赛，那真的是又爽又健康。就这两个干湿分离抽屉啊，湿区放水果，干区放干货，随时调节干湿度，食材新鲜又有保障。现在啊，我是理解了这冰箱啊，它是为什么要卷超薄。毕竟啊，在保鲜的同时呢，更能完美融入咱的家居场景，同时呢，也能给咱更好的体验。这样的超薄零钱冰箱现在还能以旧换新，有需要小伙伴赶紧冲！